经常会在这边露营嘛，那我就想把它改造成除了露营之外，变成一个团练室，乐器的团练室。然后小朋友学音乐，主要是想要去用我们自己的空间去测试，说这一些的产品到底能够达到什么样的一个效果。在不破坏装潢情况下，我可能就用吸音隔音板去做，那或者一些吸音隔栅，这样会比较简便。我们用后续补强的方式的这些材料能够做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，是不是如他们影片中所说的那样，用自己的空间来做测试是最准确的。我们今天的话就是说，我们在吸音隔音板还没贴之前呢，我们先试一下这个环境的音场。